气步计划中表编号六中子敬先生。那你有中中子敬先生？主席，各位委员，今天呢，我所报告的，因为我是R市南侧的这个车站的这个住户，这个南侧，我们从前在申请的时候，1999年呢，我们申请的时候啊，是，然后呢，他就把这个整个的，您可以看到后面一个附图啊，附图啊是整个的一个大的一个区域。然后呢说啊，为了结构完整呢，划为交通用地，轻运交通用地了。但是呢，然后在100年的时间呢，开个说明会啊，然后呢开始讲啊，这个两边的7楼啊，分回去的这个土地的面积啊，不能够保持原有的面积。结果他们呢就找了列委、建委，然后呢跟这个我们这个长官。然后呢就开始把这个就剔除在外了就可以，他们呢当然是这个剔除在外了，变成这样子之后呢，下面呢开始啊，中间又出来一个问题，中间有个七楼啊，他当然是了，每个人有每个人的需求，每个人有每个人自己的意愿，他的要求啊是要一平呢、啊、因为他建的时候啊，已经不像我们以前老的建筑啊，我们是留的有前面呢、啊、有这个留的有这个地里有后面留地的，他是整个把地啊整个盖满了4层楼改建7楼，整个盖满了，并且他现在呢他要求的呢是要求我现在租了一平，你要盖我1.3平。当然是了，我不能说他要求的不合理，但是呢我们现在4楼的部分呢，希望一平要一平啊都要不到，他那个1/7居然能够这样的要啊，我也感觉到我们是非常这个希望他们能够互相啊能够大家合作了，因为大家都是街坊邻居嘛，希望大家能够把这个街廓啊能够好像真正的能够如市府所说的能够街廓完整比较好一点。但是呢最后呢，因为他这个不愿意啊，现在就最后又取了一个最后的方案这一块，其他呢中间的七楼啊，保留这个地方呢空着的4楼，中间的地方仍然是4楼。这样子啊，我试问了就可以看这个下面第4图啊，就可以看到啊，将来啊7楼高点，将来基云呢是10几楼更高，中间呢有个7楼又矮一点，然后呢下面有2户啊4楼啊又矮一点，中间然后征收啊一个通风井啊平地，然后呢又是7楼，这样结果能完整吗？百年大计啊，我们总希望啊这个7楼的部分嘛，大家也能够配合一下子。我们呢希望啊，看看各位长官，看看能有什么办法，能够盖这个中间的7楼啊，盖的稍许啊满足一点，是不是啊？人嘛，大家都希望啊能够好像是这个。但是呢，我们被剔除在外的这些人呢、啊，总共有36户，另外又加上啊通风井的这个48户啊，总共有40几户啊，都完全愿意同啊基云呢、啊、联合开发。我们有这个意愿的，并且啊我们开了好几次会议，大家都愿意。本来啊好像是认为啊你7楼不愿意嘛，那我们只有看一下我们要不要来好像做共购好了。但是因为这个戏的时间呢的确太急迫了，哎，没有办法。但是大家最后的意愿呢就是啊，我们愿意跟基云呢、啊、一起的能够一起联合开发，希望基云呢、啊、能够把我们容纳进去。因为为什么原因呢？因为不然7楼啊他将来啊他想多跟多不起来，因为他不够500平方米，把我们留下来他够500平方米。
室温现在有奖励他都不能高了，他都不愿意一点三平，一点三平都拿不到，将来没有奖励一点三平更拿不到，那不是我们这些四楼的人呢、啊、跟了他，等于是被少数的这个14户啊，40几户被14户绑架了，我们永远呢、啊、翻不了身了，就变成我们这个房子啊都已经啊40多年了，敬请各位长官呢、啊、能够把我们这个人们容纳进去。至于7楼的部分呢、啊，想办法看个瞧啊。这个因为有很多事情啊，当然是了，这个尽可能的看个瞧，能够满足他们一点希望嘛。是的，我们呢，我们是保守派，我们是希望啊，我们应当啊。能够拿到的我们就拿到就好了，我们并不介意啊，你拿得多我拿得少，我们并不介意这个地方，我们只希望啊，我们能够将来啊看向远处看，能够结构完整，将来让大家看一看，哇，台北市的市政府离此地这么近，离广慈博爱院那么近，是不是、啊、将来能够有这么漂亮的这个结构啊，这是一件好事，是不是、啊、一件好事，并且啊将来啊往往有人呢、啊、做事情啊，一念之差，到老年的时候，有的感觉到，哎呀，我当初啊，这件事情啊，我如果稍微坚持一下子的话，就可以能够把这个事情做得这么完美了。现在呢，就是一念之差，没有想到当时的事情呢、啊。我好啊，大家好，那我们就缩小一点吧，我们就这样做吧。这个尽可能的、啊，就是大，就是尽可能的、啊。多做多错，不做不错，以这种想法的话，那就所以没有办法了就。我希望呢，大家能够好像是啊，谢谢。在这一方面呢，能够啊，稍许啊，那么这个将来啊，不会啊，心理上面有一种啊，哎呀，我以后啊，会不会感觉到，哎，看着吧，怎么会这样呢？我当初一念之差，没有啊，坚持我的意见呢、啊，这现在啊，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多好啊，是不是啊？多美美。对台北市多美好啊，是不是啊？有建设才有进步，并不是啊为了好像是不建设而要去求进步，这是永远啊钻木取火的想法，这是、那个、这是钻木取火的想法。先谢谢啊，先到是的。另外我再还有个讲法，这个我晓得我非常对不起啊，另外呢这个我再耽误几分钟，另外呢摆车我瑞人呢有个房子，那个地方呢，他希望啊各位长官呢、啊、能够啊对这方面、啊，因为那个有土地无土地40几年了、啊，希望啊大家能够共同啊能够好像是有地无地的无地的或者有地的，大家都共同啊能够开个会，大家共同来研究一下的，看看怎么样，共同的开个会议。我相信啊没有办法不能解决的，应当可以解决的问题。但是呢，就是要大家共同啊来沟通一下的比较好一点。有这个机会的话，当然最好。我非常谢谢，感谢主席。谢谢。